生日那天，我把你带到楼下那么久，唐天天就说我也不跟你表白，也不拉你的手，也不给你来一个摸头杀，也不给你来一个壁咚吻。他说你可是等了我很久了。你别听唐婷婷胡说，我只是在等你表白，后面的那些我可没有在等啊。早知道你谈恋爱这么难缠，我就不趟这趟浑水。那怎么听你的意思想退货啊？能退吗？求不得你。